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在我身旁的这位是阿萨社区的刘老师。那看过我们阿萨社区视频的都知道，刘老师从事外汇交易的话呢，是很多年了，对于外汇市场的了解也是非常全面的。今天我们跟刘老师来聊一聊关于外汇的那些事儿。哎，刘老师，那请你跟广大的新手朋友解释一下什么是外汇。解释什么是外汇是吧？对。啊，这简单，来来来，我来看这里啊，等一下。你不能用百度百科，因为你这样讲得太官方，然后太不接地气了。我们希望的话，你要用最通俗易懂的语言来解释。不能用百度百科对。啊，行吧，那也其实也挺简单哈，通俗易懂嘛哈，是这样的哈。这个往大了说哈，外汇这个东西哈，就是当我们国家哈去做这个进出口贸易的时候啊，那么结算的这一些外国的这个货币，那么他们哈需要通过一定的汇率，然后转换成人民币啊，然后呢这些外国的货币呢就留在了我们的中国人民银行啊，就变成了外汇。当然，确切点来讲哈，这叫外汇储备。那么小到我们个人啊，当然我们个人需要出国啊，这个比方说你要去旅游啊，然后你要去这个出国留学啊，你要去出差啊等等这些，那么你提前在国内用人民币兑换成这个目标国家的货币，那么你持有的这一些外国的货币其实也是外汇啊，那么这个就是最接地气的这个理解了。哦，明白了，就是说外汇它其实就是货币兑换，是吗？对。把上面刚刚我讲的那一段哈，其实总结起来就是这个货币的兑换的过程跟结果就是外汇。哦，那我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大家都说外汇可以赚钱的，那它究竟是怎么赚的呢？先说总的哈，这个通过外汇去赚钱哈，是根据什么？是汇率差啊，注意三个字哈，是汇率差啊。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哈？这个网上的一些前几年很火的段子哈，大不大家没听过哈？是这样子的，这个段子哈，是这么说哈，有一位美国老哥哈，当时呢带了100万人民币这个美元到这个中国来啊，然后他呢把这100万啊换成了人民币，好了，那么当时的这个美元兑人民币的汇率呢是1:6啊，就是1美元换6块钱人民币啊，是这样。好了，那么他把这100万美元的现金呢换成人民币了，好。他呢，在中国哈吃喝玩乐哈，一年时间花了100万人民币。好了啊，这位美国老哥哈，吃够了，玩够了，乐够了哈，准备回国去了啊。然后呢，他就把剩下的手中哈500万人民币哈换回美元。但是这个时候哈，美元兑人民币的汇率呢，它不是1:6了哟，它变成了1:5了，就1美元只能换5块钱人民币了。好家伙啊，这位美国老哥啊，把剩下的500万人民币又换成100万美元带走了，回国了。你看，吃喝玩乐一年。啊，一分钱没花，对不对？你看到没有？哈，通过这个段子啊，你看能不能捋出点什么东西来？那也就是说，其实就是美元贬值，然后人民币升值了，我们可以用更少的人民币去兑换更多的美元了，是吗？对，就是这个意思哈，哦，就相当于哈，这个美国人哈，通过这个汇率的变化哈，他把这个钱赚了100万啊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其实啊，这个钱就是这么来的。其实不仅是美元兑人民币哈，所有的货币兑换都可以这样去操作。你看，比方说像这个欧元兑美元啊，英镑兑美元啊，美元兑日元等等啊，因为汇率的涨跌哈，它一直在变动啊，那么这里面它就有套利空间了。也就是说，只要方向我们判断对了，其实它涨嗯，跌都是能赚钱的，对吗？对对对哈，其实这个就是这个意思哈。其实你看啊，像这个最近哈，像这个美元兑人民币的这个汇率哈。不是一直在走高嘛啊，然后现在这个网络啊媒体啊又开始在说啊，美元兑人民币肯定要到期啦哈。那现在假设哈，假设你把这个人民币换成这个美元啊，然后呢等到这个美元兑人民币真到期了，这个时候你再把美元换成人民币，那这样你就能够换到更多人民币，你看就赚钱了吧，对吧？啊，当然哈，不提倡这样做哈。这个我们巴菲特老爷子说的一句话，我觉得非常对哈。就是没有人能够通过做空自己的祖国去发财啊，那么股市是这样，那么汇市也是如此啊，所以的话呢，哈，就是比方说，你看像最近的话，像美元兑日元啊，也是一直在走高，对吧？像欧元兑美元啊，一直在下跌啊，你看，你可以做这些货币嘛，对吧？对，很感谢刘老师这么接地气的讲解。那本期的话呢，我们视频就结束了。
后面还会有更多的一些外汇视频上线，敬请大家期待。拜拜。拜拜。